前夕无在录音室哭泣，累积的千里都是岁月留的痕迹，哪里有龙我就往哪里努力点睛，但我的梦想就像谈不成的恋情，像摸不着的星星，就像落下骨和自疑，临门一脚要靠近，但最后是感受砸气，生命是自由搏击，几次跌倒我几次爬起，这是一场 party、这是一场革命、现在明白运气是什么定义、现在当机会遇到所有准备、This is